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下这个比较恶心的效果。然后这个的话，我是用 Blender 4.2，渲染的话是用新一代的 EV 渲染器，尝试一下，因为它4.2的 beta 版出来了。这就是一个大概的效果。然后退出摄像机。这个效果的话，主要就是用挤压做的。然后下面我们来做一下吧，比较简单。下面我们打开 Blender 4.2，然后我们进入几何节点。然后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方块，点击新建，然后删除，输入，然后我们这边先构建一个它的基本结构，我们需要一个圆，曲线圆，然后连接上去，预览一下效果，这么大的一个圆，然后我们要把这个曲线圆转换为一个甜甜圈。然后这边它的那个形状我也是用一个圆，但是这个圆，我可以调小一点，那个半径，我0.5、0.3，差不多。然后这就是一个基本结构，然后我们就要通过它来实现，就是我们刚才的动画，然后首先的话，我们就是先用一个挤压，我们就会看到有这个效果。然后的话，我们就是因为这个效果的话不利于我们做那个动画，然后我们先保存一下吧。然后我们这边改变一下它的分辨率，就是它的细分，这边32差不多。这边的话需要多少呢？先把这个偏移值改小0.1， 32可能改成64，然后这个偏移的话12、16，差不多是个正方形的样子，这样比较有利于我们做动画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它都是平滑过的。我们现在做动画的话，我不希望它平滑，点掉这个设置平滑，然后它就不平滑了。然后我们就在这个状态来做动画，最后再给它一个平滑。然后首先我们这个动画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，它这个一圈一圈的这个几个面，它会往外翻，一直有翻的动画。这个的话，我们是通过一个设置曲线的一个那个应该是倾斜度之类的。我们看一下这边，它就会一直有这个动画，所以我们这边连接一个时间就够了。看一下，它好像有点快，然后我们用个数学节点。相乘个0.5，这个速度差不多0.3，然后我们就实现了这个效果。然后后面就是我们来这个让它做一些那个凸起。凸起之前，我们现在看到它是正方形的，正方形的话也不利于我们就是后面做动画，所以我先要把它三角化。我们打开这个模式。现在三角化，然后这个三角化，当我们就是播放动画的时候，它会跳，所以我们要在里面选一个固定式的。对，这个就是对我们来说做动画比较好了。删掉预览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到这个界面，然后到了这个界面以后，还是正方形，还是不利于我们做动画，所以我们这边又用到一个节点。就是把它设置成这个 Dual Mesh， 就是一个比较用的非常多的一个，就是使它改变它形状的一个节点。它就是可以把三角形变成这种六面体。当然它也有其他作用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然后现在我们就挤压出这个样子了。然后挤压以后，我们用一个比例，就是使每个那个元素的比例改变的一个节点。然后的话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它的作用，它就是这样。现在整体改变，我们不希望它整体改变，所以我们要选择它顶部的这个面，就是刚刚拉伸的这个面，然后添加到它的选区这边，然后我们就看一下，我们拉进来看一下效果，它就会产生这样的效果。
然后我们把这一组复制一下，再放进来，再来对它进行一次挤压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先就是调整一下它的数值吧，0.1，这个数值调小一点。我们先看这一边，它产生一个什么效果啊？然后我们拉伸的时候缺少一个步骤，我们先看这一步吧，它就变成这样奇怪的形状。我们要把它那个就是继续拉伸，然后我们要选部顶部的点再拉伸，就这个样子，它顶部再拉伸，这样就正确了。然后我们再连接一下这个几何体，然后就发现顶部拉伸以后再改变顶部的这个比例我们还是没有选，我们一定要记得选这个选区，不选的话它后面就会很多错误。顶部 1.5， 然后它就是这样有个选区。我们第二个步骤的话，我们不希望它就是往外翻，我们是往内翻的，所以我们这边要负 0.1， 它就会变成这样的一个效果，就是它缩进去了。然后我们调整这边的数值，我们就会发现它缩进去的这个面在改变大小。然后下面一步我们再继续对它拉伸，然后我们选择也是它顶部的这个，就是第二步的这个顶部的那个面，就是最里面这个面，然后对它进行拉伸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凸出来缩进去，我们来放大一下看一下，它就会凸出来缩进去，凸出来缩进去。这一步的话就是那个外面的一些动画，就是它最外侧的有一个像泡泡一样的动画，就是通过这种方式来实现的。然后现在这个就是我们的基本结构，然后我们把它那个框一下吧。这个是1次拉伸，这是2次拉伸，这一步是顶部的应该是肉坨坨吧，就是这个结构。然后到了这边，我们就是只要对它进行一个简单的细分，要细分面，这个细分平面，然后我们它就会像有一个就是比较圆滑的结构，然后选择2次，它就会这样。然后我们调整这个数值看一下，对，它就戳出来了。有没有就是看上去很好玩？负1，就它都戳出来了，像那个异形之类的克苏鲁风格吧。再点击一个那个设置圆滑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再把它点掉。下面我们就是来制作动画部分。动画部分我们希望它不是说每一个地方它都是这样均匀的一个形状，我们就需要用到噪波。噪波的话，它就是能在每一个区域让它那个比例不一样。我们是用的 3D 噪波。噪波的话，我们是连接这个上面这个，然后我们先连到这边试一下。我们先连第一步 Ctrl+Shift 观察第一步，它就会变成这样，它有长有短。然后这边肯定是要设置一个数值，相乘个 0.1 吧，它就会变成这样我们一开始的内容结构。然后就是第二步吧，然后我们看那个比例，就是缩放比例，然后缩放比例它都是一样的，我们也需要用这个噪波来控制，我们每一个都会用噪波来控制一下。
还是这样不对，我们是将它里面那个 0.4 这个值拖出来，看一下这个结果，好像是有点那个，还是不行，再大一点 0.6 0.7， 反正我们调整一下它的比例值，它是有大有小的，这个好像是不太明显，我们调整一下噪波的值2，然后这边连接一下，然后我们用一个 RGB 曲线控制一下，让噪波更明显一点。我们看一下，用一个渐变来试一下。渐变好像还可以吧，有一些地方就是会出现这种比较平滑的结构吧。反正大家多试一下。保存一下。然后下面我们就是进入下一个二次拉伸这边。也是先就是一个个预览，然后预览以后改。然后把这边拖过来，然后连到这边的偏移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乘以它偏移的有点大 0.1 吧，0.1 差不多。再复制一个，再连接噪波连接到这边，然后我们连接到这边的它的缩放比例，看一下 0.1 0.5 我们要 Ctrl+Shift 预览一下后面这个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我觉得 0.7 0.8 差不多。然后我们这边这个二次拉伸是向内的，所以我们这边这个数值是要负的。然后就是这个样子。好，然后第三个步骤，然后我们看到就会有这种效果，就变得更加完美了。然后我们到这边再复制一个这个相乘，然后再把前面拉一个过来，然后添加到这边，然后它就会有这样不同的效果。然后当我们我把这个分辨率调小一点吧，这个16 64是4倍关系吧，14得4 46 24，对，4倍关系。我们这边用一个数值来控制一下，然后用一个数学节点乘以4，控制到这边分辨率。然后我们先用到4吧，让它小一点，然后让我们更容易观察。然后我们播放一下动画，看一下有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就会发现它有这样一个循环动画，上面的凸起就会按照时间来变化。然后我的话就是我希望这个凸起是向内向外一直在运动的，它不是像这样就是在转动的时候稍微有点运动，而是一直运动。所以我们这边相乘的话，我们这边加一个相乘，我们来设置一下它。我这边是用一个时间，复制一个时间连接到这边，然后加上一个我是用的一个面的序号，因为每个面我希望它每一个面就是它变换的时候都不一样，所以我加上这个。然后我们再用一个数学节点，这相加以后的数学数值它是一直变大的，然后一直变大的话，它这个凸起会一直变大。然后我希望它一直循环，用循环的话，我们就是有2种方法，一种是用这边的循环，另外一种是用 sin cosine 之类的。我选择的是用 sin， 这样的话就是更圆滑一点。然后我们连接到这边，让我们看一下，它就会有这种动画。然后当你觉得它的这边再添加一个相乘，当你觉得这个动画就是力度太大的时候，我们相乘乘一个系数，它就会稍微的温柔一点，一个温柔的小异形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大概整个动画其实就是这么多设置吧，很简单，主要就是我们利用这个应该叫什么 extrude， 应该是拉伸吧，拉伸的一个节点。然后我们把每一个都整理一下吧。这边就是肉坨坨，这边是2次拉伸，放这边，这边是1次拉伸，
然后这个是我们总的那个是噪波系数。好，然后最前面就是这边，我们是一个那个圆物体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数值4重新改回16，然后它就会变成这样一个动画，就是其实是挺好玩的一个动画。然后我们把设置那个平滑开启，然后播放，它就会很卡。然后和我那个展示的有点不一样，因为它每个设置的值不一样，它产生的效果就会不一样，这个就是很容易理解。然后我们用一个烘焙节点吧，就是有些动画比较卡的时候就用烘焙节点，但是你要保证你的那个硬盘上有足够的空间，然后你的内存最好大一点，它就会运行的比较流畅。然后这个基本上就是整个动画的那个效果了，非常简单。然后我们到渲染里面，我们看一下，然后回到几何节点这边，我们忘了设置一个东西，就是设置它的材质，设置材质。然后我为了让我的电脑就是没那么卡了，我直接烘焙一个竞争，烘焙就是烘焙这一帧，然后这样应该就是平滑一点，它不会那么卡了。好，然后我们就到渲染环节，这个是我们新的 EV 系统，4.2 的 EV Beta 它已经是应该说相对完善一点了吧。然后我们打开看一下，看看这个它受到环境的影响有没有，好像是看不清楚。我们来添加一个 HDR 吧。好，我们添加了一个 HDR， 我们来看一下 HDR 对于这个物体的它的阴影啊，以及一些影响，我发现它还是挺灵敏的，挺好的。然后我们到物体这边，我们先是对它上色吧。上色的话，我们这边用的是一个它那个这个叫什么呀 Fresnel， 还有 Facing， 就是它的应该是菲尼尔还是什么的，反正就是它会对物体的最外的边缘进行一些就是采样分割嘛，然后我们就用这种方法，我们来就是实现它那个有一圈一圈的光泽的那个效果。然后我们是连着这边，然后我们用一个渐变，然后我们连接到这边的就是颜色，然后我们就是来改变这边的颜色。第一个我觉得用的红，第二个蓝，然后我们就是添加一些颜色，黄、绿、紫、青、紫青，还有什么粉，就是这样的添加颜色。然后我们那个菲尼尔，我们再添加一个渐变，放在这边。我们来先看一下那个菲尼尔的那个范围 ，Ctrl Shift 点一下组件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是0.3，就是这个样子。调整一下它的就是这样选取的一个范围。好，连一下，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效果。然后把那粗糙度下降，它的效果其实不是太好看。然后我们调节一下那个 EV 渲染器的设置。最重要的其实这边很多东西我都没调，我调的主要是光线追踪。然后把光线追踪里面能调的数值我们全部调到最大。然后比如说它那个屏幕追踪的那个准确度调到1，然后全局光照比例调到1:1，然后精确度调到1，然后应该没有什么好调的地方了吧。然后把这边原灯光关掉，看一下，好像是没有太多的影响。会发现这个颜色好像是没有上去，看一下这样子。
再连接一下，我们再调节一下它的范围。应该是这个数值调大，调大以后，反正就是不停的测试它的数据。0.7。然后我们下面这个 facing 这个模式，好像看上去效果更好一点。反正大家就试一下，哪个效果好就用哪个。现在就是一个不断尝试的过程，反正这个效果看上去还行。然后清楚度调高一点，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把这边这个渐变这边连到金属度上看一下效果，它就会这样。然后我们把它反向看一下，试一下，它就会变成这样。这个又是另一种比较奇特的效果了。然后再把这个渐变效果连接到粗糙度上看一下，就是又有一种，反正就是大家试吧，哪个效果好就用哪个。然后颜色我们也可以就是一直调整，然后把红色多一点。然后这样子不知道好不好看。反正就是一直调吧。这个又是一个比较怪异的形状了。一开始这边红色我是用的黄色一些，然后如果这个颜色我不反向，看一下是什么效果，就是这个效果。渐变我们试一下渐变，调整一下它的渐变。就是这样的效果，反正就是一直试。然后的话，我又给了它一个噪波，来设置它的那个粗糙，那个叫什么？它的一个试一下它的那个叫什么？那个表面的一个那个凸起的那种效果 ，bump 就是。那我们 Ctrl T， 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效果不明显。我们来 Ctrl Shift 看一下它效果，好像没有效果。我们添加一个渐变，渐变了就有效果了。它是这个是应该是太大了吧？比例太大，太大了，我们调到50，这样就有一定效果了。我们把这个扭曲调高，它就会有这种效果。我们把它切掉，然后把这个连接上去，它就会有一些这种效果。这个效果好像是不明显，高度已经是调最高的了，是稍微有一点效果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我是把这边，因为它的如果它移动的时候，它像这种模式，它的那个凸起的那种感觉，它不会跟着那个模型跑，所以我这边用的是 normal。用了法线以后，它的那个感觉就会跟着你的模型跑，这样的话比例又太小了。然后我们再调整一下10，它就又有了这个效果。多调节一下，来测试一下它的效果。
我们把这个扭曲调小一点，看一下它的效果会不会明显一点。啊，扭曲调小一点，好像是会明显一点。然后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它的这个虚化吧。我们拉近一点看一下，然后我们设置一个，我们加入一个空对象，然后放到这边，然后我们将摄像机开启，摄像机这边开启虚化，然后我们选择这个空对象，然后调成 0.1，它虚化效果还可以。0.3我们渲染一张，感觉看上去还是可以的这个效果。然后以上就是本次教程的所有内容了，相对内容比较简单，就是主要是玩一下EV 效果，EV 的那个渲染，然后它的那个拉伸的那个节点也是比较简单的。以上就是本次教程所有内容了，谢谢大家。